什么？要说普通话，力气也很大。你问他，我不当真。这层的行不行？嗯，不，就不行，不行，就只有你爱嘞。来来，别管我。哎，不是啊，一个人拿的钱，一个拿的，一个拿的钱呢。我哪个好嘞？人敲的嘛，他三个人走是走进去，就是拿钱敲的嘛嘞。这新郎都给你抽完了，好不好？抽抽抽。嗯。再抽啊！抽啊抽啊！忘他啦，这个意思好不好？你们老点的。这个节目你自己主持啊？我哪晓得节目？太多了，太多了。我是听说，我没看过。我跟你说，你看完那一面，看的好。